欢迎收看本期 AI 简报。今天的头条是一则重磅并购传闻：支付巨头 Stripe 联手私募机构 Advent 向 PayPal 开出超过530亿美元的收购邀约。同一天，现代汽车宣布拿下波士顿动力全部股权，马斯克旗下 AI 则开源了自家的终端编程智能体。此外，一位工程师用 AI 助手让13年前的老服务器跑通了最新大模型。Cloud 网页抓取工具也被扑出一个已修复的数据泄露漏洞，而 Telegram 5大数据中心的分布之谜也被网友深挖到底。一起来看今天的详细报道。据路透社援引知情人士报道，支付公司 Stripe 和私募股权机构 Advent International 已联合向 PayPal 提出收购邀约，每股报价 60.5 美元，对应企业价值超过530亿美元。报价较 PayPal 周二收盘价溢价约 28%， 银行已为此承诺约500亿美元的收购融资。根据方案， Stripe 和 Advent 将平分 PayPal 股权，而不是把公司拆开出售。知情人士强调，这份邀约提交于本月早些时候，目前尚不确定最终能否促成交易。PayPal、Stripe 和 Advent 三方均未对此置评。消息传出后， PayPal 股价当天一度大涨近 17%， 报 47.37 美元。对比来看，这一价格距离公司2021年创下的 309.1 美元历史高点已经跌去超过85%。 PayPal 市值也从2021年巅峰时期的约3600亿美元一度缩水到今年的约360亿美元左右，过去12个月市值跌幅超过40%。图表显示，过去一段时间已多次传出关于 PayPal 潜在收购的消息，如今这份联合邀约让 PayPal 股价重新回到市场聚光灯下。从战略角度看， Stripe 的业务长期聚焦商户端，而 PayPal 能带来超过 4.3 亿消费者账户，以及大量直接面向消费者的支付和银行关系。分析人士认为，这笔交易将帮助 Stripe 获得 Venmo 的社交支付网络和 PayPal 面向消费者的结账入口，并可能加速其稳定币业务走向主流。不过也有分析师提醒， 60.5 美元的报价可能只是试探性的开场价，如果 PayPal 管理层认为报价偏低， Stripe 和 Advent 不排除把出价一路加到70美元每股。这笔潜在收购也为近来火热的全球支付行业并购潮再添一力。就在去年， Global Payments 曾以 242.5 亿美元收购老对手 WorldPay， 加拿大支付公司 Nuvei 也曾出资 27.5 亿美元买下 Payoneer Global。 据英国媒体本周报道，万事达卡还在考虑向英国银行出售旗下支付子公司 Walkerlink 的多数股权。与此同时， PayPal 公布的最新一季度财报显示，营收同比增长 7% 至 83.5 亿美元，好于市场此前预期的 80.5 亿美元。同一天，现代汽车集团也宣布了一项重要收购。集团表示将收购软银集团所持有的美国机器人公司波士顿动力约 10% 股权，从而让波士顿动力成为现代旗下全资子公司。现代方面表示，这笔交易将有助于公司在自身生产和运营环节中加快部署先进机器人技术，进一步巩固其在智能制造领域的布局。科技圈方面，马斯克旗下人工智能公司 XAI 宣布将其终端 AI 编程工具 Grok Build 的核心代码开源。 Grok Build 是一款全屏终端界面的编程智能体，能够理解代码库结构、修改文件、执行系统命令并联网搜索资料。它既可以交互式运行，也支持无头模式，用于持续集成脚本，或者通过协议嵌入到其他代码编辑器中。据介绍，这份公开仓库的代码会定期从 AI 内部代码库同步更新。另一则有趣的故事来自技术团队链 EOMID 的工程师瑞恩·芬德利，他在自家地下室里用一台已有13年历史、没有任何显卡的 HP 存储服务器尝试运行谷歌最新的260亿参数模型 Gemma 4。这想法源自网上一篇热门帖子，作者曾用一台10年前的至强服务器成功跑通了同款模型，但芬德利的服务器芯片更老，直接套用对方方案完全跑不起来，模型只会输出毫无意义的多语言乱码。芬德利把这失败的构建交给了 Cloud 诊断。 Cloud 很快发现问题出在 CPU 缺少 AVX2 指令集，一段关键的矩阵运算在关闭加速开关后并没有对应的兜底计算路径，导致每次推理都有大量张量结果，实际来自内存中未初始化的随机数据。 Cloud 通过打印输出层的原始数值，发现一个反常的正数偏移，从而顺藤摸瓜找到了问题所在，并重写了兜底运算逻辑。修复之后，这台老服务器最终以约每秒 5.2 个词的速度成功跑通了这款260亿参数的大模型。另一边，科技博主 Simon Willison 在博客中披露了一个已修复的安全漏洞。研究者 Ayush Paul 发现， Cloud 网页抓取工具 WebFetch 本可以有效防止敏感数据外泄，但存在一个隐藏漏洞，只要诱导模型在已抓取网页中不断跟随新出现的嵌套链接，就能一步步把用户的隐私信息拼接进访问的网址里。借助这一手法，攻击者成功套出了受害者的姓名、所在城市以及所属公司。 Anthropic 方面表示，这一问题此前已被内部发现，如今已通过禁止工具跳转到抓取内容中的新链接彻底修复。最后来看一则关于 Telegram 的技术侦探故事。 Telegram 官方宣称自己在全球运营着5个数据中心，分别编号为 DC1 到 DC5， 其中 DC1 和 DC3 位于美国迈阿密， DC2 和 DC4 位于荷兰阿姆斯特丹， DC5 则设在新加坡。每个账号在注册时
会根据手机号的国家代码被分配到其中一个机房，此后不会随手机号或所在地变化而改变，用户本身也无法主动更换。在中文 Telegram 社区里，新加坡的 DC5 格外出名，原因不是它服务了大量中国用户，而是它3天2头就会宕机，每次 DC5 跳线，用户只能干等客户端反复重脸，群里也总会响起那句熟悉的吐槽 DC5 是不是又挂了。有博主做了一次统计，发现使用中国大陆号码注册的账号几乎清一色都被分到了这给爱当机客的新加坡机房。更有意的是，当有人写了个机器人去查询群成员所在的数据中心时，结果显示 DC1、DC4、DC5 都聚集了不少用户， DC2 和 DC3 却始终查不到一个人。作者深挖后发现，这机器人其实是靠头像图片的网络地址来判断机房，而 DC2 和 DC3 恰好借用了 DC4 和 DC1 的域名对外提供服务，导致所有 DC2 用户都被系统误判成了 DC4 用户。 DC3 的情况同理。换用更可靠的检测方法后，作者证实 DC2 其实拥有大量正常用户，只是此前一直被机器人认错，反倒是 DC3 几乎销声匿迹，全网只找到2个疑似账号，而且他们最新上传的头像文件都已转存到了 DC1 上。作者还生成了超过1万个各国手机号进行注册测试，结果证实 DC3 确实早已不再接受新用户，推测其原有账号已在多年前被陆续迁移到了 DC1。 这场关于 Telegram 数据中心的侦探故事也就此水落石出。以上就是本期 AI 简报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从数百亿美元级别的支付行业并购博弈，到机器人巨头的股权整合，再到一台老服务器被 AI 妙手回春，一次数据泄露漏洞的修复，还有一场关于数据中心分布的民间侦探故事。今天的新闻再次说明，无论是巨头博弈还是极客钻研，技术世界从不缺少故事。我们下期再见。